朋友们好，最近很多朋友在群里边问到这个确定 view 的警报信号怎么样，和这个发明者量化直连啊，让发明者量化这个托管者去执行确定 view 的信号。那么今天呢，我就具体给大家来聊一下这个方法啊，大家只要按照我这个方法的话，基本上可以连接上因为我自己也是用这种方法已经跑起来，大家可以去围观一下我在那个发明者的一个这个实盘里面，大家可以看一下。等一下我给大家看看这个实盘。好，那么今天我先给大家，今天我要给大家讲的内容大概就是这一些，大概30分钟左右啊。第一个是确定 view 策略的介绍啊，因为这整个过程当中，首先这个信号是从确定 view 发出来的，对吧？所以我们也需要对确定 view 这个策略还是要有一定理解，那么咱们才能够把整个流程搞清楚哈。那么第二个呢，就是发明者的策略介绍，就是说这个策略发明者里面的策略和确定 view 里面的策略有什么区别啊？有什么联系啊？他们俩不是单独，如果说你要完成整个的这个直连的工作，那么你不能把它单独的看两个策略，有把这两种策略把它组合起来，你才能够就比较完整的把整个的这个这个直连的方法搞清楚啊，搞清楚它里面的关系。那么第三个呢，我们就具体来讲怎么样去直连，以及直连的过程当中有哪些参数是特别需要注意的啊。特别是一些webhook 的这个格式如何来做啊，这个是我们这小节当中的这个3小部分内容吧。那么首先就给大家来讲这个确定 view 这个策略哈，我这里拿到一个策略的相当不错，大家可以去参考一下这个策略我们先看看这个策略啊，这个策略就这个样子哈大家可以拿去用啊，我也公开了公开给大家了。那么这个策略它有一个什么样的这个绩效呢？大家来看一下，我给大家看一下这个绩效。目前这个是3年的比特币的3年的这个绩效就是有3年的这个绩效。那么3年总的净利润是9182%，目前来说这个收益率是非常高的。其实我是目前来看到的是其实我是看到的最好的一个策略的目前我看到的最好的一个策略那么大家，我这个策略已经开源了到我的网站里边可以看得到，在哪个网站呢这个是我的一个网站我大家看一下到时候我公开到我的网站，注意大家如果说对我这个内容有兴趣，大家可以加入到这个电报来这下面呢是电报群的地址是 tme OKB这下划线 com 就是 OKB 这个网址的这个写法那大家可以加入到这里，当然你也可以扫一扫，或者点击这个图片，也可以进到这个电报群里面的然后呢，我会把这个策略这个派里面这个策略，就是这个策略，我会把它公开了，大家可以进去看一下好，那么那已有平仓，就是3年当中他交易了1150次，平均每天差不多1次左右1次左右这样的，因为这个是经过验证的，因为次数有这么多嘛，说明这个策略它已经经过这个验证，已经是可行的胜率是82%那么这个是一个概况好，那么很多朋友问到我，就是你为什么不用 Python 来做这个教学，对吧？不用 Python 来写这个策略，当然我自己也写但是我个人觉得朋友们呢，大部分的这个搞量化现在都是小白都是小白。那么这个 TV 里边的一个语言量化语言是叫派这个派呢，我觉得是目前在所有的这个量化的语言当中最简单、最易学的一种语言我告诉各位，你只要用心学3天你没什么基础没关系，你只要用心学3天，就基本可以把这个语言搞清楚了基本把这个语言搞清楚，这不是夸张不是夸张因为确实是这么回事因为它简单到什么程度呢？就是你连数组都可以不学
哈哈，你连宿主都可以不学，你就可以写出一个非常不错的这个策略来啊，就是学一个循环啊，对吧？学个变量啊、函数就可以了啊，这些然后前面基础东西你不需要学，连宿主都不用学了啊，就简单到这种程度。那么同时呢，它有没有效果呢？啊，非常有效，告诉各位，因为这个派这个语言啊，派这个语言就是它这个 TV 的，就确定 view 里面官方的一个语言，它只能跑在这个确定 view 的官方服务器上，其他地方是不可以跑的。比方说，我建一个服务器，我能不能跑？不行啊，只能跑在它的服务器上面啊。所以说，大家要学习的话，可以刚刚说的可以加入到这个电报来啊，加入到这个电报，然后呢，我会一直会在电报里面啊，目前电报也有几百人啊。好，这个是基本的介绍这个策略以及派这个语言的简要哈。当然，确定 view 是一个什么东西啊？确定 view 是目前全世界来说是最好的一个图表市场啊。咱们炒币，你可以到任何一个这个交易所，可以看到确定 view 的图表的前端啊，就是用的这个确定 view 公司的，是非常巨大的啊，所以说你不用担心它的安全性啊，完全是没有问题的。而且还有一点就是确定 view 里边它有上10万个已经写好的策略，你可以参考里面的策略啊，这个是全世界来讲是最多开源的地方，开源策略你可以去找。包括我现在这个也是人家开源啊，非常好用啊。很多朋友看到我这个前面一些视频的话呢，他也就直接就卖这个策略了哈。我觉得这个也是一个非常那个哈，就是我个人当然这个赚钱方式也可以，但是这个可以免费，大家到我群里面来啊。好，那么这个是那我们来接下来看看它的这个代码啊，这个下面的是代码，大家看到没好？这个代码呢有300行左右啊，大家要这个代码可以加入到我的群里面了啊，就这里加入到这个群里面了啊。然后呢，我发给大家，当然我也会把它传到我的这个网站里面来啊。这个是整个的策略啊。好，那么 这个 确定 view 它是怎么样实现和这个发明者量化的机器人，就是托管者来进行通信的？这里有个警报，大家看到没有啊？这个地方有个警报啊，我这里做了3个警报啊，一个是发到就是发明者的，还有发到电报群的啊。这个电报群就是这边有策略，我就会就自动发到电报群了啊。然后呢，就是这个地方它会发出一个警报，如果说有信号的话啊，根据这个策略有信号，然后呢发出一个信号呢，它会通过这个 webhook 啊 webhook 这个 URL 通过一个 post 的请求 post 到这个 FMG 就是发明者量化的这个端口这个接口里边 API 接口里边，那么这个我们的托管者呢就可以接收到这么一个指令啊，然后呢我们托管者就可以就是 FMG 的托管者机器人可以接收到这个命令，然后去执行交易啊，送到交易所进行执行交易，这个就整个直连的逻辑啊，整个直连的逻辑啊。好，这个是我要给大家讲的第一部分，有关于这个确定 view 的这个简介啊，以及这里的逻辑。那么回过头来，我们再介绍一下这个发明者量化里边的这个策略哈。刚刚我讲了刚刚讲的策略呢是在确定 view 的策略啊，大家要明白2个策略哈。这里也是一个策略，大家看到没有啊？这个策略是从这个地方打下的自己的策略自己写的策略库啊。好，这里打开我们自己写的策略库啊。那么这个策略和到这里的策略，这是2个策略，大家要搞清楚了哈。那么这个策略主要的任务就是执行警报，就是执行我什么时候买，什么时候卖啊，这个就是关键了，是吧？我什么时候买，什么时候卖，然后呢，这个是策略啊，然后呢有信号这个策略就发出警报，然后这个策略是什么呢？这个策略就是用来接收下单的策略，啊，这个是确定 view 的策略和发明者策略之间的一个关系啊。那么这2个
策略有什么区别呢？首先这个确定没有信号，它是跑在这个确定没有的官方服务器里边。我刚才讲了，就是这个策略，确定没有的策略是不可以跑在其他地方，它只能跑在官方服务器上面。不能跑官方服务，而且那么发明者量化的这个策略跑在哪里呢？是跑在托管者里边，就是我们这里建立的一个托管者里边就是跑在这里。所以说两种策略它是跑在两个不同的地方这个是区别第一个区别。第二个重要的区别就是确定有是用派语言来写的，就是叫派编辑器，就派语言来写的。刚才我简单介绍一下这个派语言，是不是很简单？3天学会。而这个发明者量化的策略呢，它是用这个 Java 用JavaScript 或者是 Python 或者是 C++或者是麦语言，对吧？几种都可以都可以。但是我们还是推荐 JS 相对来讲这个语言相对来讲就是需要有一定的计算机知识、计算机的基础了，对吧？这个是第二个区别。第三个区别就学习难度了这个学习难度真的很简单朋友们你可以试试你没有基础没关系初中水平都可以初中水平都可以的那么这个呢，学习 JavaScript 呢，这个就相当的有一定的难度，其实第四个这个区别呢，这个地方有很多的策略就是确定没有里边已经有很多人家写好的策略，大家可以看一下，我翻给大家看一下所以我要推荐这个确定没有来大家来使用追踪所有市场翻给大家看一下这个策略在哪里？那么我就不演示了我就不演示了，就是我只能告诉各位，就是说，这里边有上10万条这个策略那么写好的你可以去做参考当然这个发明者里边也有很多策略已经写好的策略那么也可以参考但相比量来讲，我觉得还是确定没有多很多大家可以对比一下这个但我觉得用这个确定没有来用这个发明者来实现进行交易，这个是很重要的因为毕竟用发明者来实现向交易所执行这个是需要用到这个发明者的。但如果说是这个派语言呢，派语言在这个官方这个确定没有官方呢，它是不可以直连交易所的不可以直连我们常用的交易所这个是很重大的区别好，那么这是两者的区别。那么如何链接呢？就是刚才我们其实已经讲了，就是从确定没有发出警报，然后呢用这个策略确定没有的策略来发出警报，用这个策略来进行接收和下单这个策略，这两种策略那么当然如果说你这两个策略还不会的话，你可以到我的这个网站里面，我会把这两个策略都公开到这里都公开到这个我的网站，这个网站网址叫 ok.com。这个网站我5年前买了10万块钱现在我估计能值几十万了问题不大。那么几个参数很重要那么我们先看到确定没有这个脚本里边的参数就是这个策略里面参数非常重要的参数就是这个了command 就是这个策略里边有一个 command 这个参数非常的重要参数后面的这个字符串也是非常重要的当然这个我先声明一下因为这个策略呢不是所有策略它都能赚钱就是你可以参考这个策略我们也不能我现在说的虽然这个策略还不错，但不能保证你一定赚钱，是吧？这个是要区分的所以说这里边有一些实际上这里发送警报是用 strategy， 但是用 alert 发送警报可能会更好一点会更好一点。为什么呢？因为我现在是第一个版本，我现在跟大家讲的话呢，我也是前几天把它弄清楚了，然后来给大家讲的没有考虑到特别周全，但是这个地方未来我肯定会把它改成 alert 来报警那样比较合适一点比较合适一点这个是参数，这个参数大家要还是要记
搞清楚这个什么东西啊，这个什么东西哈。好，这个呢就是我们发送给这两个发送就是发送浪和冒号，然后一个就是我们发送给这个托管者，就发明者量化托管者的内容就这一些了。你每次发送就发送这些内容给这个托管者给这个发明者托管者的话，他接收到这两个指令就会执行下单。那么这两个指令是什么东西呢？这就是浪，就是表示做多，我现在要做多，就是浪的意思。是什么意思呢？这个表示的是合约的张数，朋友们这个不是表示那个币的多少。如果我今天在做合约的时候，我这个表示的是手数表示手数，这个搞清楚了哈。那么这个如果说信号执行的是它有一个它是执行的是开空，那么就用这个就发送这个指令，发送给这个托管者发送给托管者那么还有呢这个地方因为我这个地方是不是做的很完善因为这个策略呢它止盈止损这个止盈的话呢，就是止盈止损，它是用同一条这个命令来实现的我这里就用 over long cover 就是cover long 这个然后冒号来实行进行这个止盈和止损。注意我这个策略呢，止盈和止损同一条信号止盈和止损是同一条信号，因为这个策略就这么写的嘛所以说这个 command 这个大家要记住这里这个重要的参数那么我回过头来再讲这个发明者的策略的重要几个参数一个参数就是 is market order 要写 false， 什么意思呢？这个就是表示我以市场，这个是表示我是不是以委托价下单，我们填 false 用市场价来下单然后呢，期货策略我这里写的是 swap， 就是永续合约你在 OKEX 做永续合约就用 swap， 它的永续合约表示就用 swap， 还有 this week 等等这都是它的，比方说周合约是吧？月合约、季合约，对吧？这些都是权利变量这个我不讲，就是这两个参数大家可以设置一下重要。另外一个变量就是很重要的变量是amount 就是数量的意思。哪里去了？我放到这里这个地方就表示这个表示期货从这里表示这个这里是循环嘛，对吧？那么这里有个命令是 amount， 刚刚我讲的就是合约的张数这个地方我填2了，看到没有？我有两个，一个是 var amount， 下面一个 var amount， 上面的是我注释掉了，是吧？如果说我这里注释了这个，表示我这个策略里边我就2张我不变了，对吧？我不变，无论你这个确定里面发出来这个2是多少这个张数是多少，我先执行我这里的策略的这个数量搞清楚了。如果说你的这个策略里边合约的张数要用你确定 view 里边发出来这个数值来表示，那么就要把这个注释掉然后把这个删除注释就这样。那么这个时候他接收到的就是你这里发出来的这个合约的数量咱们可以这么理解问题不大好，那么这个大家都知道了这个是填这个 amount 就是张数的意思就是它的信号就是从这里来的2好，那么这个位置呢就是当然这个地方要改一下稍等一下。这个是我的这个策略保存一下先。好，大家如果说有什么问题可以到这个电报群来，这个策略我已经实盘在跑了然后呢，如果说我们 action 就是从这个地方发出来的是浪浪，
这个 action 是什么呢？这个 action 就是我们的信号啊。这个信号从哪里来？就是从这里来，从我这里发出来之后的信号。那么这个信号，这个发明者策略如何接收到这个信号呢？我们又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函数，就是 get command。好，那么 get command 它是一个交互命令交互命令就是如果说有一个指令发送到这个接口，get command 就是机器人的这个对外的 post 的这个就是别人 post 过来，这个 get command 就可以把它拿回来，拿到了post 的命令过来，用 get command 把这个命令拿回来因为这个是一直，因为是你看 while true 就表示这个是一直在运行的，知道吧一直在运行的就是一直在监控这个监控这个接口的监控过后，如果说你一旦有信号发过来，立马会执行下面的这个程序如果说没有为空那么就是 continue 就表示退出本次的循环，进行下一次循环所以它一直在循环的在监控这里边有没有这个命令过来，所以你一旦有命令，迅速非常快速的进行，就是已经有判断了这 get command get 过来的是什么东西就是 get 过来的这个 get command 得到的数据就是这几条 long 冒号2 short 冒号2cover long 冒号2，就这3个数据就这3个数据当中的其中一个那么它接收到这个命令来之后，它再把这个命令进行分成一个数组分数组，这数组的前面表示就是用冒号，这个冒号就是它冒号那这个就分成一个数组，那么数组的前面就是这里边发过来的，要么就是 long， 要么 short， 要么cover long要么就这3个，后面的就是后面的这个数，它就是表示表示这个冒号后面的数组数值。所以这个数组里面的第一个元素就是命令就是 action， 就是命令，要么 long， 要么 short， 要么 cover long就是止盈止损因为我把止盈止损放成一个命令了当然这个做的有点不合理，但是后面慢慢改了因为这是第一次做课程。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那个我慢慢去改过来，有兴趣到时候我也会把它公布到我的那个网站里面就或者是这个群里面，大家可以进来这个 amount 就是数据刚刚我讲的这个合约的张数，注意 OKEX 里边的张数一张等于100美元。注意朋友们，如果说你这 amount 这里写的2表示我做2张一共1260美刀目前的价格是这样的好，那么收到之后呢，它会判断 action这个地方是type 表示现货那么这个是如果说你不是现货，如果说你是期货，那么这一段代码就不执行它会执行这一段代码type 就是表示期货等于1那么这个时候就执行了执行什么呢执行这个 action 刚刚讲了 action 如果说等于 long这个 long 是什么？这个是一个变量，就是上面已经的一个常量是一个常量，就是 long。如果说你接收过来的信号是 long 接收过来的是这个 long， 看到没有？那么它就这个地方和这个 long 就相等了，那么它就会做一次买的信号那就是这个买因为这个3元运算符那看到没有因为我们刚刚设置一直 market order 是 false， 所以它会执行这个代码。这个是3元运算符，注意什么叫3元运算符，它整个语法是怎么样，大家可以去看 JavaScript 里边的语法那么这个就表示我要执行做多我要执行这个做多多少呢？就开多做多的数量就是我这个数量，就是刚刚讲的这个数量从哪里来？从这里来。当然你在这个策略里面设置也可以，在这个发明者的策略里面设置也是没有问题的做多好，然后最后这段代码是干什么的？这个就是判断一下，就是
有没有吃到单，因为这个地方做多，这个地方表示什么呢？这个表示的是，我现在做多，我是要买多嘛，对吧？但买一价就要给用卖一价的这个卖一价来进行成交嘛，对吧？我做多就市场价就是用卖一价我买啊，对吧？这个意思。但是有的时候呢，你买了，你买了可能买不进去，因为为什么？它数量没那么多啊，数量没那么多是吧？因为 amount 这个地方就是数量的话呢，有些人的数量，他可能这个地方不是2张，他做100张，对不对？他有做100张的吧，对吧？有1000张都有啊，对不对？这个是这个，那么这个时候你会发生一个什么问题呢？就是发生就是你的卖一价的这个数量没那么多，是吧？没那么多，那怎么办呢？我就循环看看有没有成交，我怕成交不了的话，这个是我就看看会不会成交，然后呢，我再调用这个交易所里边的这个get post 就是合约的状况合约的情况把它调出来，然后合约的 amount 表示里边还有多少合约是，还有持有多少合约，如果为零就不执行了，如果不为零，那我再进行用这个价格买一价进行下单卖掉，就是这样的话你就完全你有多少我都可以把你持仓把它给卖掉给卖掉。当然这个 amount 当然这个 amount 的话呢，如果是这样的话呢，就要按照我这个写法按照我这个写法。当然这个不严谨，实际上不严谨，因为为什么这个 amount 是从这里过来的这里过来的这个地方如果说写个100但是你 get 这position 的话没有100的话就不行，所以说这个地方最好用自己设置的用自己设置的。我看看这个地方最好用这个来我设置2手，对吧？我设置买卖2手，买卖2手就够了。那么这个时候你就会这下面呢就会两手去判断有没有那么多，然后再执行卖掉这个就是这几个参数get command 参数，对吧？一个 is make order amount， 还有呢就是amount 这个变量，是吧？这几个参数很重要，还有这里的这个参数很重要 command， 这个 command 刚刚是 amount 就是数量，这个 command 就是评论的意思就是这个参数这个很重要好，这个就是发明者里边的策略的情况这个是发明者里边的这个情况这个2个策略的一个这个情况。好，那么它们之间怎么来连起来呢？这个策略如果大家需要的话呢，到这里来加入到这个电报里面了扫也可以，点击也可以，或者加这个输入这个网址也行可以加入来的那么我会公布到给大家当然这个其实我们已经跑了实盘了已经跑实，等一下我给大家演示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就是策略这里的策略几个参数。好，那么直连的方法怎么样呢？直连首先第一步就是发送警报，是吧？这是开头，这里的策略是关键，发送警报那么这个时候呢，发送警报是怎么发呢？在这里添加一个点击这个创建警报的朋友们，点击创建警报这个地方就你要选这里选这里，然后穿过你选这里，它就没有穿过了就选这里当然我们现在用这里是用 webhook URL， 朋友们，现在你们如果说要用这个确定没有的话呢，一定是要用 webhook URL， 然后才能够发送到信号给到这个发明者的。那么这个呢，它需要买会员有会员，你是会员才可以用 webhook URL， 否则用不了当然，这个解决方法也很简单很简单，你可以到淘宝里边15块钱1个月这个就是朋友们听懂我的意思吗？它官方是很贵的，500-600块1个月，但是你可以去淘宝里边搜索TradingView，那里有很多卖会员的那个卖试用会员的15块钱1个月大家可以去还没听懂的话，
加到这个群里边来，我告诉大家怎么去用15块钱可以用到TradingView的最高版本的这个花500多的这个策略啊，这个会员服务哈。好，这个是这样哈。当然这个我点开这个来看哈，点开这个我现在正在发送的，正在运行的哈。好，这个地方有一个这个这个就是很重要的2点。第一个就是 Webhook 的 URL 的结构格式啊，第二个就是消息的格式啊。我先给大家讲啊，那么先给大家讲消息吧哈，这个等一下我给大家再讲，先讲消息。这个消息是干什么的哈？这个消息就是表示我这里有个 command 是吧 ？command 看到没有啊？那么这个里边的消息这样写，表示我读取这个 command 参数里边的内容是什么？就是 long 冒号2，就表示这个意思啊。这个段码我再重复一遍哈，这个表示我读取信号发送的时候这个参数的内容。啊，这个参数的内容就是发送到这个发明者里边啊，大家看到没有啊？这个这一步还是挺重要的，你不懂的话，这基本上是白学了，是吧？好，这个是好，这个怎么写啊？我把它写到这里来了，好，大家看到没有啊？点开这个网站啊，就是这段啊，就是这段啊，大家可以到这个网站来 copy 啊。好，那么警报的另外 Webhook URL 我也把它这个格式就是这里的格式，看到没有？好，我重点介绍一下这个格式啊，大家看，重点介绍一下格式。这格式怎么样呢？就是首先要改的地方这个 Access 的 key 它是用你自己的哈，注意我这个是已经改过的哈，但是格式是这样哈已经好。那么第二个一个 secret key。这个填你自己的，这个是哪里的这个密钥呢？就是你的发明者里边的这个账号设置里边的 API 接口啊，这个就是你的接口啊，就填上这个到这里来啊就可以了。好，那么方法这个不要变，这个不要变啊 ，command robot 啊，这个地方这个参数。非常重要啊！大家记得435780表示你实盘的 ID， 注意是实盘的 ID， 不是你托管者的 ID 啊！我这个也给大家演示一下啊！我这里实盘就刚刚那个实盘啊，好，大家看到我的实盘是435780，对不对？我的实盘嘛，435780，对吧？好，那么这个地方我就填，那么这个地方我就填435780，就是我这个实盘，然后一个逗号不要省略了，然后再加号，然后再双引号，注意双引号里边什么都没有空格号你也不要放啊，这表示什么意思呢？这表示用这个strategy order command 读取的 command 参数里边的内容就放在这个位置啊，这样就用这种方法就携带用这个然后呢警报这个TradingView官方它就有了警报之后，它就TradingView官方它就会根据这个网址进行 post 的请求到这个 fmg.com 这个接口里边，那么这个接口里面它用 get command 就可以收到这么一个get command 这个函数就可以收到这么一个指令，然后呢这边通过这个收到指令以后呢，就用这个这个策略来进行下单就进行交易下单就这样其实也很简单，对吧？朋友们很简单就是这2串就是确定发送警报要填的，就这样可以了，要填了好，这个是整个的这个这个格式的说明好，到现在为止呢，基本上也讲完了我给大家来看看这里实盘的运行
那么首先你从策略库里边，对吧？写好策略，对吧？写好策略对接这个写好策略啊，这个策略呢，然后呢在实盘里面创建实盘啊，创建实盘就可以了。然后它的实盘就会这样，对吧？好，现在这个实盘也在跑哈，因为这个实盘我今天改过了，我看看它的日志啊，收益这个是重启，我今天下午重启了一次哈，因为这里大家看到没有，这个是平多开空，这个我前面昨天到现在做了3单全盈利了啊，盈利非常不错啊。啊，这里全部是平多，看到没有？平多，对吧？平多就是不管你多也好，开多也好，我平多，我就用一个指令。我刚刚讲了，就是我这个还不完善，就是等到时候我这个确定 view 的策略完善一下哈，用 alert 来做警报，就不会说我用这个指令既可以就是止盈也可以止损啊，我就用这个指令止盈和止损。所以你在这里看到的就是说全部平多，看到没有？平多。我现在是开多嘛，平多，这是对的。然后我又开空，开空之后呢，这个地方又显示平多。事实上，这个平多它就是平空这个策略目前我还没有完善它啊，到时候我完善它哈，到时候我会完善它啊，不要怪哈。然后这个地方呢，可以看到这个盈利收益曲线，因为我重启了一下，后面再添加的这个log profit 这个就是打印收益的这么一个图表，前面没有，所以说我现在今天重新运行了一下哈。好，这个实盘大家可以观摩一下哈，从这个实盘是robot 435780，大家可以来观摩啊，到哪里观摩呢？就这里围观一下啊，围观。围观的话呢是在可以找得到我这个策略哈，大家可以围观一下这个策略。这个策略啊，看到没有啊？就围观一下这个策略啊。好，今天要讲的就这些啊，我跟大家回顾一下啊，回顾一下今天讲的这个内容。首先就是说，这个策略是用来发送警报的啊。那么这是在 TV 服务器上啊，只要你点保存了啊，它就运行在确定用服务器上面，24小时不间断啊，24小时不间断。当你开个会员好啊，当你不开会员呢，就做不到啊。那么这个地方呢，这个策略呢是用来接收信号的啊，这个策略是用来接收信号的啊，这里的策略啊。然后呢，第3个内容呢就是这个URL 的那个消息发送时的一个格式啊，就这么一些内容啊，大家有兴趣可以加到我这个加到我这个网站了啊，这个网站了啊，这个是格式哈。好，谢谢大家，有什么疑问咱们再讨论。